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现圆满，生生有我，一藏本来护主人，七道七情，无故公尊常护我。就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呢，今天继续宣讲月称菩萨所造的入中论。入中论呢是全是第二大佛陀吉祥护主文殊究竟义趣的这个论点。本论呢分了4个方面，宣讲名义、义理、论义和末义。现在在讲论义。论义呢分了造论的分支、所造论体和造论的究竟。现在在讲第2个科判。第2个科判呢有暂时地和究竟地。现在在讲暂时地当中，暂时地呢也分了这个分别说实地和说诸地的功德。现在在讲第1个科判。第1个科判当中呢分了3个科判：积极地、人古地、现前地、远行地等4地。现在在讲第2个本论的精华，宣讲这个现前地。那么这个现前地呢分了这个真实和结为本体。现在在讲第1个真实。真实当中呢也有这个略说能尽地的体相，广说所尽空性和所持的功德而结为。如今在讲第2个广说所尽空性，这个呢分了2个。宣讲空性的深义和真实宣说具深义的空性。现在在讲第2个科判，这个呢分了3个科判。如何传相、为谁传气和所讲之法。如今在讲第3个。第3个呢也分了2个方面：义理抉择、空性和这个空性的分类。现在在讲第1个。第1个呢也分了2个方面：义理抉择法无我，义理抉择人无我。现在在讲第1个，义理抉择法无我。这个呢分了3个科判：义理破自性身，是故义理成立为缘起生义，和认定如是义理观察之果。现在还在讲第1个科判。第1个科判当中主要是在破此这个自性身，所以说呢分了2个方面。首先呢是2地中破四边身和如是破者法门。那么从这个方面我们就知道呢，本论的这个主要意思，它是在2地当中破四边身。也就是说破四边身呢就是讲到了这个无自身他身等等主要是通过金刚解因来抉择一切万法的因无实有。那么如果一切万法的因无实有的话，它的果就不会无实有的。所以从这个方面来对一切万法实际上都是在2地当中不存在这些因果，不存在这样一种有无是非的这个结果的。那么这个呢现在在讲2地中破四边身。那么这个呢分了3个方面：第1说五四边身与广说和如是成立义故结为。现在在讲第2个科判广说呢分了这个4个方面：破自身、破他身、破共生和破无因身。现在在讲这个广破他身当中，广破他身呢也分了2个科判：总破程序他身中，别破为实。现在在讲第1个总破程序他身中。这个呢分了2个方面：总破真实一中，程序他身中，别破明眼地当中，又无自性真中。那么有这2个方面。第1个科判呢已经讲完，今天要开始讲的是第2个科判。那么第2个科判呢要破此的是明眼地当中程序自性身中。那么这个明眼地当中所破的这个自性身中是指什么呢？实际意义上在这个当中主要是指秩序派。那么就是说是这个中观中，难道还要破中观中吗？实际上就是说在讲中观中的时候呢，它有2种，一个是抉择究竟的这个圣义地实相或者菩萨根本慧地的境界。第2个呢是在抉择这个主要抉择明眼地就是初定位的境界。就这2个。所以说呢在这个抉择在这2个中观的所权义当中呢，实际上2个都有它的必要性。第1个呢应成派的观点呢，也就是说抉择真身义地它主要是切合于这个上根立志，能够直接的接受一切万法2地当中无生的观点。所以说呢主要是对这些人讲的。如果对于立根者这样宣讲的话，就能够以最快的速度打破实质，去入于这个实相当中。那么第2种观点，主要抉择明眼地或者说明眼地当中程序的圣义地菩萨初定位的境界像这样的话，就是对于中下根的人来讲，一下子没办法接受2地无生的观点。所以说分开2地呢，就是说明眼地当中有显现，圣义地当中空性就2种。所以说有些时候呢，我们在抉择这个空性的时候，2个都要使用。尤其是我们要修空性的时候虽然我们在抉择见的时候可以抉择到是应成派，但是如果在修的时候没有达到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是一下子顿超实地这个观点的话，仍然还是次第修。那么如果是次第修的话，按照秩序派的这个观点作为基础，然后呢继续修上去，这个是非常有必要性的。那么既然是这样，为什么要破呢？实际上这个是在抉择见的时候，在抉择法界实相，尤其是以抉择就是说是这个究竟实相菩萨住根本慧定的境界的时候，那是一切无所缘的。
不能分二谛的。但是呢，就是说在这个高度当中观察的时候，秩序派他就说是圣义理论分二谛，那么就成了应成派的所破了，成了应成派的所破。那么我们就知道了，应成派有很多所破。那么从一般的这个世间凡夫人他的程序开始，然后到了这个有部经部唯识宗，这些都他们的这个实有的观点都成为所破。还有一个所破呢，就是讲秩序派的这个所破。那么这个秩序派的所破呢，也成了这个应成派的最不共的所破。也就是说，在一些说破当中呢，最微细的所破就是程序这个秩序派的观点。那么当然我们就知道，秩序派它在究竟义趣上面呢，和这个应成派是一样的，但是在这个暂时着重广大觉者万法的自性的时候呢，分开了二谛了，然后加了生义简别了，就一些万法的生义当中是无生无住无灭等等，有这样一种这个案例。所以说，如果把这个认证为是了义的话，如果把这个不了义的观点、暂时的观点认为是了义的观点，那就会对就是屈辱于实相大空性产生障碍。因此说，如果要觉知真正究竟实相的话，必须把这个最微细的程序做观察之后呢，也要破斥掉，也是要破斥掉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呢，就是别破自性明眼地当中承袭自性生中，主要就是指秩序派而言的。这个他的观点呢，我们下面在解释宋词的时候还要可以说逐层分析对他们的这个观点和应成派之间的观点到底有哪些异同就可以做一些简单的这个介绍。那么在这个科判当中就分了这个两个方面，真实和这个如实破的功德。那么现在是讲这个真实破，真实破呢也分了两个科判，第一个是真实第二个方面呢是这个破四百难。现在呢是讲第一个科判呢，第一个科判呢是真实的破自性明眼地当中承袭自性生中。那么这个呢也分了三个科判，也就是平常我们所讲的三大太过。那么三个科判当中，每一个科判是对秩序派所发的一大太过，所以说总结起来就是三大太过。三大太过当中，第一个呢应该就说是，如果承许这样一种明眼地当中有自性生的话，圣者根本智应该成为毁坏诸法之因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这个太过呢就说是这个圣义理论观察诸法的时候，诸法应该变成堪忍也就是说一切万法能够应该可以堪忍圣义地的观察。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明眼地方面的这个问题，应该成为圣义理论堪忍的观察处。第三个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圣义理论因成无法破生，没办法破除这样一个他生，尤其指出的生死指他生而言的。所以说就圣义理论无法破生的这个过失有三大太过。那么就是说我们在讲三大太过之前呢，首先要介绍一下秩序派他自己的程序。那么如果我们把秩序派的程序没有观察好的话，没办法真正的去体会应成派在破秩序派的时候是怎么样进行破斥的。那么就是说，主要破斥呢是秩序派的一种这个不是在就近的时候简略的时候介绍这个究竟实相，而是在着重广大的介绍这个就是说分二谛的观点的时候成为所破的。那么这个呢在讲义当中也引用了这个轻便论师也就是说秩序派的开山祖师轻便论师，他在《般若等等》当中呢，那对这个问题就做了介绍了。他就是说是色受等法，色呢就是讲外在的法受呢就是讲内心的法就是讲一些内外的诸法呢，那么在这个在观察的时候呢，应该是有自相的有自相或者说有自性是有这方面观察的。那么但是呢，这个所谓的这个明眼地当中或者说分开二谛觉知的时候呢，明眼地当中承许一些万法的这个他生，或者是有就是说是这个自相的因缘的这个他产生的法。那么这样一种分开二谛的观点，并不是在世俗谛当中分二谛的，应该是在以圣义理论观察万法的时候呢分二谛，然后呢加圣义简别，就是说一切万法的空只是在这个圣义谛当中，明眼地当中呢有自相生有这个自相的生，那么这种生呢是这个他生的观点所以说呢，明眼地当中的这个法应该是有自相的实有是这样观察的。那么在对方这样承许完之后呢，实际上我们也知道轻便论师它是一个大德有些地方是讲是须菩提尊者的化身它是这个解空第一须菩提的化身，有些地方直接就文殊师利菩萨的化身。所以说就这个论师的相续来讲，或者他的这个自信来讲的话，那绝对是100%的圣者，不用怀疑的。但是现在我们并不是在对他这个相续在做观察破斥，我们没有这个资格也没有这样的能力。实际上就是对于这个论议对于他所提出来的这样一种论议，不管是就是说针对所花也好，或者怎么样，反正不是了义的，安立成了义的话，那么就有理证方面的这个妨害
那么现在尤其是我们要觉知一切万法的这个究竟的自性的缘故呢，所以说要对这个观点做分析和观察。那么这就是说呢，在分二谛的时候就是说前面我们不是说应成派也分了二谛嘛，那么自续派它也分了二谛，那凭什么就是说是你应成派就可以分二谛，它就不能分二谛？那么你分二谛的时候没有三大太过，别人分二谛的时候三大太过的原因是什么呢？实际上前面我们讲过了，是在讲应成派他自己的至宗的时候呢，没有二谛的程序，没有一点二谛的程序。试想看呢，是在这个究竟的法界当中在菩萨入根本会定的时候，不可能有二谛。所以说呢，这个是他的究竟之宗。只不过呢，就是为了引导这个一般的这个于是众生趋向于这个圣义谛的缘故呢，观待众生的分别心分了二谛。也就是说，这个分二谛纯粹是在世俗谛的基础上分的，不是在圣义谛的这个范围当中分的。这个方面就是应成派。所以说应成派它分的二谛呢，是一种假立的二谛。为什么是假立二谛呢？它因为就是在世俗的观待众生分别心上分的二谛的缘故。所以这种二谛的这个程序是假立的不是真实的。而就是说秩序派为什么有这个过失呢？秩序派他都讲得很清楚，不是在世俗谛当中分二谛，而是在通过圣义理论对诸法进行观察的时候呢，分开二谛了。就他所分开二谛的观点是，首先第一个前提我们一定要搞清楚，这里面有几个前提，这个要素，如果把这几个要素不掌握清楚的话，后面根本没办法真正的对于三大太过呢产生一种这个定界的。就是说我们在通过圣义理论观察诸法的，比如说我要使用这样一种就缘起因或者使用离多因，我使用这个圣义理论对万法做观察的时候，他说在这个前提下面必须分二谛，在圣义理论观察的时候分开二谛。那么就是说明言谛当中呢，一切万法有自相生，那么就是说在圣义谛当中呢，一切万法是空性的就是没有显现的是一个空性，这个方面是很清楚的程序的。所以说如果你说程序在圣义谛当中分开二谛，明言谛当中有这样一种有这样一种自相生的话，那么就会有过失。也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的总科判呢，它分两个科判的时候是总破真实义当中程序他生，别破明言谛当中亦无他生亦无自性生的原因是什么呢？也就是说前面我们所破斥的这些他生中都是程序圣谛当中有他生的，真实义当中有他生的，也是这样的。那么在这个秩序派呢，它圣义谛当中它不程序，因为它分二谛之后呢，他说圣义谛是空性的，圣义谛当中是无生无住无灭的，而在明言谛当中呢这个因缘所产生的，那么这个因缘都是有自相的他体有这样他体。所以说他就是说我们在观察科判的时候就可以知道为什么是明言谛当中也不程序他生也不程序自性生中的这样一种这个根据就是从这儿来的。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科判理解清楚。那么就是在明言谛当分二谛的时候，明言谛这一部分呢，它是有这个自相的他生的有这个自相的他生的。那么就是从这个方面呢就是了知了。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就开始要罚过失了。罚过失首先第一个过失呢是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圣者的根本智应该变成毁坏诸法之因。那么宋词当中就是这样讲的：若为自相依缘生，谤彼即坏诸法故，空性因是坏法因，然此非理故无性。若为自相依缘生这一句话呢，主要是这个秩序派的程序这一句第一句是秩序派的程序。那么如果你说一切在这个明言谛当中呢就是说一切万法都有它自己的自相有它的这个自性或者有它的自相，而且这样一种这个因果方面是依缘产生的依靠因缘而产生它的果法。那么就是说因和果二者之间呢各自有各自的自相是他提的这个自相。那么如果你这样程序就是说这样的明言谛的法是有自相的，而且是依缘而产生的。那么就是说是应该变成的是什么呢？因为在圣义理论面前分开的这样一种这个明言谛，所以说谤彼即坏诸法故。那么就是说圣者他在见到万法空性的时候呢，应该变成谤彼。谤彼的这个彼字是什么呢？这个彼字就是讲自性生自性生，就在明言谛当中有这个自性的产生，自性的他生。那么就是说圣者真如一切万法空性的时候，就成了诽谤或者诋毁这样一种这个自性生，就毁坏了诸法。因为这个法是有自相的依缘生的缘故，所以说圣者在入定的时候呢，根本不见不到这个法，而这个法不是有自性的。那么这个法本身有自性，而圣者入定的时候不见，或者说成就它是实相的话，见到诸法实相的话，这个圣者的这个智慧就应该毁坏了诸法了。所以说呢，第三句讲了空性亦是坏法因。这个空性的意思就是说见空性的智慧见空性的这样一种智慧就应该是毁坏诸法的因。这个法就是讲有自性的法，
然此非理。但是呢，就是说是这个圣者入根本慧定的智慧，不可能是毁坏万法的因，故无性。所以说这个是不合理的缘故呢，应该承许一切的因果是无性的，无自性，二谛当中都没有自性。这就是属于它的字面上的意思了。那么如果我们就是说不详尽解释的话，这个字面上的意思不好懂不好懂。所以说我们要进一步的分析。进一步分析的时候呢，若为自相一元是这个了知了，这个主要是这个对方的观点主要是秩序派他所承许的内外诸法，就是外面的法呢就是色等法，内外的就是里面的法呢，内的法呢就是讲受等等受想行识这个心法。那么认为这样的法呢，这样一种这个内外的诸法的自相是一元而产生的，依靠就是说是这个他性而产生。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就是说这样一种这个一元产生的他生法就应该变成实有，应该变成自相。那么我们就说为什么它就能够变成自相呢？前面我们一再介绍的就是讲它的这个主要理论是在圣义理论面前，圣义理论面前观察的是分开二谛了。所以说你这个明念谛当中的这个自相一元生呢，它是在圣义谛的理论的范畴当中，它已经包括在圣义理论范畴当中了。所以说如果是在圣义理论观察之下分开的二谛的话，那么你这样一种这个明念谛的这个法就应该是圣义理论观察之后剩下的，或者就是说得到了这个明念谛的程序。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这样一种这个明念谛的诸法应该是实有的，应该是实有的法。那么如果是实有的法的话，那么就在菩萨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应该见得到。为什么应该见得到呢？就是因为它是实实在在存在的，它是有自性的法有自性的法。所以说呢，圣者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应该见得到，因为圣者入根本慧定他所见是什么？圣者入根本慧定所见的是一切万法的真实就是一切万法的真实。但是呢，从这个就是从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是唯识宗也好，秩序派也好，应成派也好，这些这个一些这个大德这些诸宗派所承许的观点呢，圣者入根本慧定见到的都是空性见到的都是空性。这个是就是说一个它的一种前提，就是大家都承认了圣者在入根本慧定的时候是不见诸法显现的，是见到一切万法的空性。那么就是说是这个一切万法，按照你们的观点来讲，应该是自相有应该是实有的。那么圣者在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呢，不见这些法就谤彼了。这个彼字就前面我们讲主要是自性生由自性产生的一切万法的显现。但是圣者入根本慧定的时候根本不见就是说对于这样一种有的法呢进行了毁谤进行了这个诽谤。所以说这个谤彼就是坏诸法，所谓的这个谤彼呢，就安立成了毁坏诸法。那么因为就一切万法它是有自相的，而圣者入根本慧定的时候不见的话，那么又不见这样自相那么这样一种法是通过什么毁坏的就是通过你圣者入根本慧定的智慧把它毁坏的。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就是有过失了。什么过失呢？圣者入根本慧定不是见诸法真实了，那是变成了毁坏诸法真实的因。为什么呢？这个坏法的法治就是讲一切万法的实相一切万法的显现应该是实有的，应该是圣义谛所示。但是呢，就是说是后面因为菩萨入根本慧定的这个缘就把这样一种这个本来存在的法毁灭了这个就是就是应该变成这个过失，然则非理。但是这样的问题是根本不合理的。圣者入根本慧定智慧呢，大家都承认这个是见诸法真实，不是在毁坏一切万法的真实。所以说呢，要不然就是讲那个菩萨入根本慧定的智慧是坏法因，你要这样承担这个过失；要不然你就要舍弃一切万法自相一元生的观点。但是呢，就是说是圣者入根本慧定智慧应该是真实，圣者入根本慧定他就不应该见到万法的显现的缘故，这个是真实的然是非理。那所以说你程序的这个问题非理的，我们最后呢就要程序它是无性的，完全是没有自性。圣者入根本慧定的这样一种这个智慧，他所见到的真实，他所见到的诸法真实是什么呢？就一切万法的空性。就连秩序派程序的时候，就是说圣义理论分二谛的时候，明念谛当中有显现。那么一到圣义谛当中的时候呢，圣义谛当中的时候，一切万法是空性的，而圣者见到的就是这个圣谛。圣者入根本慧定的见到的这个真实义的就是这种圣义，就是这种空性，他自己也承认的。所以说呢，我们就只有承许一切万法本来无性本来就是无性的，不应该分开二谛一切万法就是说是二谛当中都没有自性，这个应该承认的。那么因为这样一切万法的这个空呢，不是以其他法来让它空的，就是因为一切万法自性本空，它自己空。所以说呢，就是说圣者见到一切万法的真实的时候，就去见到它一切万法本来的空性，而不是说一切万法的这个自性首先有
然后通过你的这个智慧升起来之后呢，让它没有，这个方面就不是真正的空性了啊，这个就不是真正的空性。那么指出的也是引用这个校正真诚的，应用校正真诚的时候呢，主要是引用宝积经那个观点。那么宝积经的观点呢，佛陀对迦摄就是讲父子迦摄，他就说一切诸法的这个中道正观，那么是什么呢？一切万法呢，就说是这个以自性空啊，不是让其他法让它空。一切万法呢，就是说是本来无相，而不是以其他法让它无相。那么一切万法本来无愿，而不是以其他法让它无愿啊，这个就是三解脱门了。然后呢，就一切万法本来无作啊，本来就是无作的，不是其他法让它无作。一切万法本来无生啊，不是其他法让它无生。一切万法本来无起，而不是让其他法让它无起。所以这个方面讲得很清楚啊，讲得非常清楚的。那么就一切万法的本性就是空性的缘故，甚至啊见到诸法实相的时候，就应该见到一切万法的空性。所以说一切万法的空性呢，应该是诸法的实相，而不是说一切万法呢，就是说是这个本来有自性啊，按照这个圣者入根本慧定的智慧觉知观察完之后呢，就变成了无自性了。这个方面就根本不符合于这个宝积经等这个了义的经论当中所诠释的观点。所以说应该说是一切万法本来就是无生的啊，并不是其他的法让它无生，让它就是空性的。那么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第一个问题啊，就讲到了这个第一个过失啊，这个过失就是这样。那么就是说是在觉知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可以再一步的讲啊，进一步的讲的话，实际上这个为什么会有这样一种这个空性意识坏法因的这个过失呢？那么这个第一个太过怎么能够发到对方头上？对方在生意理论分二谛是他自己承认的啊，他自己是这样程序的。那么就是说是菩萨入根的慧定的时候呢，一切无所见，或者说见到空性，这个也是他程序的。所以说呢，就是我们把这两个问题汇集起来的时候呢，圣者的入根的慧定智慧就应该成了毁坏诸法的因了。那么就是说，对方他承认的是什么问题啊？我们就学过这个中观庄论啊，也学过其他的，比如说是日光书的总义当中呢，也介绍了这个秩序派他的名言谛。那么秩序派的名言谛到底承不承认所谓的这个实有啊？是不是就像我们所发的太过一样是实有的啊？实际上按照他自己的观点来讲，不承认。名言谛的一切万法如梦如幻的，他讲得很清楚的。一切万法的就名言谛当中的这些显现法都是幻化因缘法。至于所谓的这个自相身呢，或者这些实有啊，这方面我们在学中观庄论时已经学习过了。实际上它的这个自相身和这个所谓的实有，它都是观待这个无实有啊，也就是说它所谓的自相的概念呢，它的实有的概念都是从名言谛当中这些能够起作用的法而讲的。什么法能够起作用，这个法就叫实有的法；什么法不能起作用，这个法叫做无实有的法。也就是说这个自相啊、实有啊等等，他在他们自己的论点当中介绍的时候呢，都是幻化的。也就是按照中观宗的观点来讲，这些都是无实有的。那么既然是无实有，为什么这个地方我们说你这个他们已经程序了无实有了，他们以自己程序名言谛当中是这个无实有的，为什么你中观宗阴沉派就给他发这个过失？你的这个显现的法应该变成实有啊，应该变成圣谛啊，应该变成就是说是这个什么样？为什么这样发呢？原因不是其他的，原因就是说他不得不承认这个过失，不得不承认这个过失的原因就是说，圣义理论面前分在二谛了。你再怎么说你的名言谛是这个幻化的，你再怎么说你的名言谛的这个所谓的实有只是能够起作用而已。但是呢，有一个致命的一个问题最要命的观点就是说，圣义理论面前分在二谛。那么你在圣义理论面前，这什么叫做圣义理论面前？圣义理论观察完之后能够得到的东西，这个叫做实相了就叫实相。那么如果你在圣义理论面前，我们说使用圣义理论的时候，你观察的时候分开二谛了。所以说你这个名言谛，你虽然承许这个如梦如幻的名言谛你认为是如梦如幻的，但是你是在圣义理论面前分开的你在圣义理论前提下分开的。所以说如果你的这个名言谛是通过圣义理论观察得到的话，那么这种名言谛就应该是实有的。你再怎么讲幻化了，你再怎么讲是什么都没有用，因为就是已经是在圣义理论面前分开了。圣义理论观察之后得到的这个结果，那应该是究竟程序了，就应该是究竟的一种程序。所以说你说圣义理论面前分二谛的时候，名言谛当中的法是如梦如幻，圣义理论当中的法是单空的。所以这个方面就变成了两种实有的程序，一种实有的程序就是你的这个世俗名言谛的法，第二种实有的程序就应该变成你的这个单空
两种都是变成实有的。所以说为什么这个分二谛的观点会变成应成派的不共所破的原因就在这个地方。那么就是说应成派他没有过失呢，他这二谛是在观待分别心、观待世俗谛而分的。那么观待世俗谛而安立这些法都是幻化的，所以说他二谛的概念并不实有。他的二谛的概念并不实有，但是就是说秩序派他在生命理论面前分开二谛啊，这个方面他的这个观点是通过生命理论观察的，生命理论前面分下来的，所以说呢，就是站在应成派的高度来看你的观点的时候呢，就应该变成实有。但是如果在秩序派的这个至中看起来，或者说在秩序派以下的宗派看起来，这个没有过失。只有在超胜他的这个应成派的这个眼光里看起来，站在应成派的高度来看这个你的这个观点的时候，你在生命理论面前分开二谛，这种世俗谛就应该是生命理论观察之后得到的。所以说他应该在生命谛当中承认，他应该在实相当中承认。所以说你的这个自相法应该是有的，应该是自相有。那么应该是自相有，那么如果是自相有的话，是圣义谛的话，圣者入根本慧定，恰恰就是应该见到诸法的实相。那么如果你的明眼谛是诸法实相的话，就是诸佛菩萨在这个根本慧定，或者说佛在他的这个如所有之相当中，应该见到你这个实有的法才对，没有见这个没有见呢，可以从两个角度来讲。第一个呢，没有见的话，就说明你的观点不正确。因为佛菩萨他所见的是正量嘛，他如果没见到一切万法实有的话，就说明你的问题是不正确的。如果你要认为你的观点是正确你的观点是就是说你的这样一种自相法是有的，或者说生理论观察得到的，那么就应该变成另一种过失。什么过失呢？圣者入根本慧定的智慧就应该变成毁坏这个自相法，就应该把这个生理当中存在的法毁坏了，活生生的把它毁坏了，有这个过失就不是见生死义了。不是见生死义了，就好像我们这样讲吧，一切万法，按照我们的这个成语来讲一切万法的空性或者如来藏这些方面的法，应该是一个实相如果你的境是正确的能量的话，你在入定的时候就如实的见到这样一种生意。但是呢，就是说那个这个观点就好像菩萨入根本慧定把这个空性摧毁了，把这样一种如来藏摧毁了，所以这个就是把真实也摧毁，把实相摧毁了，这个就是很大的过失这种过失是很难以这个避免的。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观察的时候呢，在发三大态扩的时候，这几个这个要素我们要掌握了。把这几个要素掌握之后呢，我们可以比较准确的理解这个第一个过失第一个要素呢，就是它怎么程序的。生业理论面前分二谛加生业简别，这个是非常就是说非常关键的一个程序。这个方面他自己的这个承认，他自己的安利并没有认为这个是个过失就相当于秩序派给唯识宗发过失的时候秩序派你给这个有部经部发过失的时候，有部经部并没有认为我们的观点有什么问题认为我们的观点安利的很圆满很圆融。但是如果站在空性中的角度一观察的时候你的这个观点有这个问题那个问题，就是这样的。所以他自己的观点当中呢，不契合于实相。你在生理理论面前分二谛本来就是一个观待了义的观点来讲，本来就是一种这个错误就是这样。所以说为什么会有这个过失，我们前面再讲为什么会有这个过失呢？没有真正的觉知了义，没有真正觉知的实相，真正的实相是没有二谛的这个概念的。所以说你在生理理论面前分开二谛分了二谛这样的观点，二谛就成了别的他体了。我觉得除了别都是有自性的法了，这个方面在实相当中根本不可能承认。诸佛菩萨根本不可能见到在生理当中有这个所谓的这个二谛生理里面还有二谛，然后是有一个显现一个单空的，没有这样的一种法承认这个方面就是一个问题，他自己的承认是怎么样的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说圣者入根本慧定见空性是他自己也承认的自己也承认，唯识宗也承认小乘也承认见入，秩序派也承认圣者入根本慧定是见空性，都程序的。所以说这个就是把这个汇集问题的第二个就这样观察。那第三个呢，就前面所讲的，要不然就是放弃你的观点，要不然就是说你必须要程序圣者入根本慧定，就是毁坏诸法的因这个方面就是了知之后呢就对于这个应成派的第一个过失如实就安立了。那么下面要讲第二个科判第二个科判也就第二大的开过发第二个过失呢，就是讲到了这个生理理论观察明眼谛应成堪忍，就是说是生理理论对明眼谛观察的时候应该变成堪忍不空。这个堪忍的意思就是说能够忍得住生理理论观察，这个叫堪忍的意思。那平时说我们说一切万法生理理论观察一万法都不堪忍，就是说对这个生理理论对一切万法观察的时候全部变成空性，这个叫不堪忍的意思。然后堪忍的意思就是说我们通过生理理论观察的时候呢，它能够承受得住
他就说他本来是这样，你观察的再怎么观察，它也是这样不变化的，这个叫做看人的意思。所以如果我们对明眼地观察的时候呢，应该变成看人的过失啊，生理的观察应该变成看人的过失。那么在这个宋词当中呢，就是这样讲的：色若观察此诸法，与真实性不可得。是故不应妄观察世间所有明眼地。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在这个观察之前呢，知识当中这个注释当中都有前面一段对话的，有这些问答。那么就是智学派呢，他这样一种提这个问题，他就说是生意地当中当然没有显现，生意地当中一些万法是空性的，所以并在生意当中并没有所谓自身他生等等的程序。但是呢，在明眼地当中一切万法的一切万法是限量可见的一切万法限量可见。而且呢，就是说是这个自身等就是不合理的缘故呢，它就是说因缘产生的法，而且呢，就是说是有这个他体的有自相的这个他体的法这种观察。所以说，如果你不承认明眼地当中有这个他生，或者明眼地当中有这个就是因缘产生的这个万法的话，应该释坏世俗谛。为什么呢？生理地当中无生无住这方面已经安立了所以说明眼地当中呢，应该有明眼地当中就应该有这样一种这个显现。有这样一种这个因缘生诸法的这种显现。所以说，如果你不承许这明眼地当中的这个他生的话，应该释回世俗谛。那么如果释坏世俗谛呢，你怎么样去解释佛经当中所讲到的二谛的观点呢？应该没有二谛应该没有二谛了，应该只有一谛。那么就是说，月称论师在回答的时候，他就是确实如此确实如此，在生理谛当中就是只有一谛就是说，而且引用这样一种佛经的这个校正引用佛经的校正已经讲过了，他就是说诸比丘呢就是说是圣谛为一，也是这样讲。实际上就是说，或者圣谛为一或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说是这个真正的圣谛它应该是涅槃的境界，而其余的这些法呢都是虚妄的虚妄就是说不实的境界，就是这样讲。所以说也是讲到了只有涅槃才是真谛，除了涅槃之外没有其他的法。而所谓的这样一种唯有一谛的观点呢，前面我们也分析过，实际上唯有一谛的观点真正要讲涅槃的时候呢，那么只是从它的这样一种这个真实性方面，没有其他的虚妄法方面讲的这一个他体量方面讲的时候，如果你真正在讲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它只是有真实，而在真实义当中，从人间的角度观察的时候，那么这所谓的这个一谛它有含义。那么所谓的一谛，你观察什么成为一谛的这个一谛的概念也是一种假立而已但是呢，如果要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也可以说是圣谛为一嘛，没有二谛因为一切的这个世俗的是虚幻虚幻不实的，那么一切万法的空性才是它的这个真实意，涅槃它的真实意。那么就从这个方面呢，就是直接这个做观察。所以说唯有一谛说在圣义当中你说的对，没有二谛。那么就是说对方就是说了，如果按照你的观点说没有二谛只有一谛的话，那你应成派按理二谛就应该成了无义了应该是没有意义。为什么叫二谛呢？那么这个方面就实际上就是两个宗派的这种观点的这个分歧到底从哪个地方分出来？就从这儿第二个问题开始分出来的。那就是说，既然没有二谛，既然有一谛只有一谛，你为什么你要分二谛？实际上按照对方的观点来讲的话，二谛应该是在圣理论观察的情况下分出来的。而就是说就是说是应成派应成派在回答的时候说圣义当中唯有一谛没有二谛，他就是说怎么样去回答这个问题呢？就是说呢，如果说在圣义法界当中没有二谛的安立，但是呢，如果要观待世俗分别心如果以这个一般的众生，他并没有办法真正的直接去了这些万法无生的自性，所以说要不让他们趋向于这个实相的缘故呢，在观待众生的分别心面前分开二谛了，让他们就是通过世俗谛和圣义谛的这样一种梯阶，迈向于无二谛的这个实相。所以说你不给他施设这个梯阶的话，他没办法就是说是通过这个分别性的状态一下子去向到无生的状态当中去的。所以这个也就是说应成他观待众生方面分的。那么观待究竟实相来讲的话，没有二谛的分歧这一方面根本不存在的。这个方面就是说实际上就是说应成他自己的念谛他只是观待世间事只是观待世间事，只是观待世间而分二谛。然后就是说是从这个智学派来讲的话，他是观待的圣义理论他就是圣义理论，他说真实义当中应该有二谛。那么就是说应成派说呢，真实义当中没有二谛，只是在明眼谛当中有二谛，就是说是这个复数二谛也好或者就是说是这个假立安立二谛的观念也好，实际上呢这些都是可以的从这个方面就是作为一个梯阶本来不存在，在本来不存在当中呢给你分出这样一个二谛，让我们的分别心有一个所缘
在这个所缘的当中呢，可以通过世俗为方便趋向于胜义谛的方便身，最后呢就是达到明灭二谛的概念的这个思想当中去的。所以说呢，这个阴沉派的世俗谛它应该是这个就是无自性的，它是一种这个假立的二谛。所以对于假立二谛呢，就是说不需要这样一种认真去分析了。但是秩序派的二谛呢，它是从圣理的分出来的缘故呢，就有很多过失。在这样前提之下呢，我们就是这样讲的：色肉观察此诸法，离真实性不可得。是故不因妄观察世间所有名言谛。那么色肉观察此诸法，离真实性不可得。就是说，如果我们要通过圣义理论观察一切诸法的时候，离开真实性之外呢，完全不可得到一切万法一切万法的这样一种这个资讯都得不到。是故不应妄观，所以说呢，就不应该通过圣义理论妄加观察世间所有名言谛到底是自身吗？他身呢？还是有这样一种程序了？那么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安利的时候，前面已经讲清楚，为什么要讲前面那一段话，主要是要引出这个宋词当中的意思。那么就是说，是我们真正的观察的时候，也就是说，秩序派它不是说以圣义理论观察的时候分二谛嘛？那我们就是使用你这个画风就接着你这个画风讲，如果你使用圣义理论来观察的时候呢，色肉观察的意思就是说，色肉观察的意思就是讲，如果你使用圣义理论来观察此诸法就观察一切的外面的这个色或者说里面的就是说受等等，实际上真正用圣义理论观察诸法的时候，离开真实性，最后你就是说得到的结果，除了一切万法的真实性空性之外呢，根本不可得到一切的承认。所谓你的二谛的程序，或者你的色受等的程序，所有的法的程序都没办法获得。所以说如果我们要使用圣义理论观察的话，最后只能够得到真实的承认的。那么在这样一种问题当中呢，是故就不应妄观察世间所有名言。所以说你不应该以圣义理论来妄加观察世间所有的名言谛，有这样一种这个志向的因果有志向的他身，有这样一种这个承认呢，有这个分二谛的观点。那么如果你通过圣义理论的妄观察的话，就没办法获得没办法获得，就是这个意思。这个宋词的意思就是这样的。那么宋词的意思是这样，我们就是说，就哪里给秩序派发的太过了这个不明显。实际上我们就是说，在这个当中呢，在这个宋词这个意思当中只是从不应该妄加观察名言谛而讲的。那么如果我们再进一步的观察的时候呢，如果你使用这个圣义理论，也就是说你圣义理论面前分开二谛了，分开二谛之后呢，名言谛当中它有程序，名言谛当中有程序，所以说你实际上就是在背离了这个宋词的意思。我们说，如果你用圣义理论观察万法的时候，只能得到空性的承认，或者只是一切万法无生等等的这样一种这个法性可以获得。那么如果你在圣义谛面前分开二谛，世俗谛当中有这样一种这个显现呢，那么这一切的这个名言谛就应该变成是圣义理论观察之后得到的名言。那么这种名言谛呢，是圣义理论的这个所观察的这个结果的缘故，也就是说它应该变成实相，应该变成圣义当中存在的缘故呢。所以说呢，这个以圣义理论观察名言谛因成堪忍这个过失就非常明显了。也就是如果你不这样承认你不按照这阴沉派所讲的这一切万法圣义理论观察万法的时候得到一切万法的空性，你不这样承认，你说是圣义理论观察的分二谛，圣义理论观察分二谛之后呢，有名言谛的程序的话那么这种名言谛的程序就应该变成是圣义理论观察之后的一种程序。所以说呢，它是在圣义理论观察之下的一种这个堪忍，最后就得到一种堪忍的，这个堪忍就完全的一种实有了圣义谛当中存在的名言谛。所以说这个名言谛如果还在圣义当中还存在的话这个就很多过失这个就非常大的过失了。所以说一个呢是圣义谛当中它如果存在的话，那么就是说这个圣者入根本慧谛应该见。还有呢，就是说，如果一切世俗谛的法，一切名言谛的法虚妄或者赤当心故名世俗也好，这个方面讲的时候也好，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在成佛的时候，在他的境界当中，还是有这些一切的名言谛的法一些这样一种这个一些这个真正的不空的法，在成佛的时候还是有，但是这个方面也是一个很大的一种过失，就根本不可以承认在成佛的境界当中，或者在入根本慧谛的时候还能够见到。那按照你的观点来讲，应该见，为什么它是名言谛的？它这个名言谛是堪忍的缘故，它应该是实相。这个方面就是应该是有，但是对方承认这个观点，对方不敢承认。名言谛应该变成这个圣义理论观察堪忍。他实际上他是为了避免这个问题，他就分开二谛的时候呢，他说圣义理论分二谛的时候，名言谛当中这些法是有的，而到圣义谛的时候呢是空性的。
他就是说是秩序派，他觉得建立的很圆满了。你看我们分开二谛，生意理论面前分二谛，然后就是分开二谛之后呢，明眼谛当中有显现的，诸法的显现，生意谛当中呢是空性的，生意谛当中是空性的。他觉得这个如果我们在生意谛当中的时候，应该是没有一切万法的显现的，就符合了菩萨所跟着慧定的境界，实现了空性。但是呢，就恰恰是在就生意理论面前分开的缘故呢，通过因乘派的高度观察的时候呢，你这个显现法应该变成生意当中有。就应该变成圣意有了。如果是圣意有的话，菩萨绝对应该见到这样一种法的存在才是。那么秩序派为什么要这样安立呢？实际上就是说，如果直接说这个显现法二谛当中，都是无生的。如果这个显现法在二谛当中，如果你就是说按照因乘派的观点，因乘派观点就是说这一切显现法二谛当中都无生。他如果是这样认为的时候，他说是二谛当中无生的话，那明眼谛当中法应该成损减了。一切的这样一种住址没有了，或者一些房子没有了，一些人都没有了，他就害怕一般的众生接受不了这个问题，一般的众生接受不了，所以他一个折中，他对于这个趋向于这个实相是一个折中，也就是说，既不像是一般的人认为的这个世俗谛是实有的，也不像因乘派他安立一切万法二谛当中无生的，他就是说，以生理人为来观察的时候呢，如果要为了照顾一般的这个中下根能够，就是说是对空性不产生这样一种。疑惑恐怖的缘故，他就说，虽然我们以生理理论观察，但是呢，我们分二谛了。分二谛的时候呢，明眼谛当中法还是有的，明眼当中法还是有。那么这个法只是在生意当中才不存在的。他就是为了引导这些众生趋向于生意谛，他就是分了这样的，并不是说清盘论是没考虑到，他就疏忽了，没有这样的问题。他有一个很大的必要性。悲心强烈的时候呢，他就是为了众生趋向于实相，他会安立很多方便。虽然这些方便在因乘派论是观察起来说是过失但是就是观待于一般的众生来讲，它就是一种方便一种功德了，根本不是三大过失，三大功德。那么从这个方面我们也可以这样讲吧，也许这样可以。那么就是说，实际它是为了引导众生趋向于这样的生意谛，为了让这个明眼谛当中这个法怎么处理？因为就是说是要讲空性的，中观讲空性的时候，一切万法无生的，无住无灭的。那么在讲这个时候呢，一般的众生就会想，既然空性了，那么这些法是怎么样的？他说这个生意理论观察的时候呢，它是我们是分了二谛的。分二谛的时候呢，明眼谛还有明眼谛仍然有。那么在这个法只是在生意理当中，通过生意理论观察的时候才成为空性。所以说一切万法本来它是双运的，它是双运的，就是现空无二，它本来就是现空无二的。那么在这个内部当中呢，生意理论这个前提下面，这个范围当中有二谛，这个明眼谛当中是这样，生意当中是空性，就相当于我们一本体一繁体的关系了。这个一个法显现的时候呢，显现这一部分是世俗谛，空性那一部分呢是生意谛。他就是从这个角度来解释这个问题，从这个角度就解释。所以一般的众生呢，他这个看到这个解释的时候，他就心就安了，就把心安下来了。明眼谛还是有的，明眼当中这些显现还是有，只不过在生理当中才是空性。他通过这个方面就能够去入到这个单空当中，就能够去入到这样的无自性的这个打破实质的修法当中去。那么至于他通过修单空修成之后，修成之后，他对于这样一种显现法，他的执着已经非常非常淡了。很淡的时候，再给他一指引这个空性本空。空性本空呢，他一下子就能够接受，所以这个是一种让众生逐渐接受的过程，这个方面是不是过失的？这个方面完全就变成一种功德了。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第二种第二大太过，第二大太过呢就是讲这个问题。那么下面要讲第三大太过第三个太过呢就是说因乘这个生意理论因乘无法破生，生意理论应该可以破生的，但是呢，如果按照你的观点程序下来，生意理论都没有办法破生的。这个生呢就是他生如果放到这个地方讲是他生，那么生意理论本来可以破他生，但是呢，就是按照你的观点来讲，生意理论无法破生。为什么呢？你的这个他生是生意理论里面分出来的，生意理论变成里面分出来的他生怎么破呢？就没办法破了，所以最后就应该变成生意理论无法破生的过失。这是第三个科判呢。在宋词当中讲到，于真性实以合理，观自他生皆非理，彼观名言亦非理，如所寄生由何成？也就是说呢，于真性实以合理。那么就是说是通过我们在这个真性当中，在生意的在这个观察生意理的时候，如果在生意理论观察的时候呢，通过什么样一种生意理论观察的时候呢，这个自他生都是不合理的。彼观名言亦非，这个彼字就说是生意理论。那么生意理论观察真性的时候呢，得不到一切自成他生。那么这个生意理论观察名言的时候呢，一切的自成他生也非理。你名言地方也不可能有这个自成他生的，所以说，既然是这个生意理论观察生意谛、生意理论观察名言谛都没有所谓的他生的话，那么如所寄生由何成？你自己所承许的这样一种名言谛当中他生，
有什么理论可以证成的？没有理论可以证成就是这个意思啊。然后就是说，我们在这个破这个观点的时候，我们在这个宋朝上讲的时候呢，也还是在这个承接秩序派他自己的意思。他的意思就是生意理论观察分二谛。我们就是说从你的生意理论来看，生意理论观察生意谛当中的时候呢，根本没有自成他生，这个是对方也承认的。那么就是说，生意理论来观察名言谛的时候呢，难道就会他生吗？实际上，在生意理论观察生意当中没有自成他生。通过生意理论的观察名言谛的一些办法的时候，绝对不可能有自成他生。所以说呢，比观名言有自成他生也非理。这个方面，比观名言也非理，就是说，如果通过生意理论观察名言谛当中，也不可能有合理的这个他生的观点。所以说，你说生意理论观察分二谛，名言谛当中有这个有这样一种自成他生，或者有他生呢？像这样的话，在我们的这个生意理论真正认真观察下来的时候呢，根本不可能有。你通过什么道理证成的？没有一个真实的道理可以证成名言谛当中有所谓他生的观点。所以说这个呢，就是讲到了这个就是说是真实意义啊，二谛当中都没有，二谛当中都没有他生。那么又怎么样安利过失的呢？也还是和前面第二顺是一样的。那么如果你不这样承认，你如果承认二谛生意人观察的是分开二谛名言谛当中有他生的话，在这个生意理论观察有他生，那么实际上就应该变成了，就是说这个他生是生意理论观察之下的他生，所以说呢，应该就是说生意理论不应该有破他生的这样一种能力了。所以生意理论无法破生，因此就是说生意理论无法破生的这样的模式。生意理论观察他生的时候应该看人，或者和前面一样的应该看人，就不应该变成就办法空性的这个程序。然后就从这个方面呢，给对方发了过失。主要我们掌握了他的观点，然后把这个几个主要的要素掌握之后呢，三大太过呢是还是不是特别容易理解，不是特别容易就是说不容易理解的。那么就是只不过如刚学这个问题的时候，以前呢就是没有接触过秩序派应成派的这个观点，或就是前面我们分了二谛之后呢，前面我们在讲述中的时候呢分了二谛了，这个时候又不对二谛又打破了，这个时候容易把脑袋搞糊涂就是应该好像就是到底是哪个地方讲呢，就好像你搞不清楚。实际上我们前面在讲了很多次，原因就是这样的。应成派他就是说是这个他分的二谛是名言谛在世俗谛当中在分别性而分的。那么就是说秩序派的二谛呢是生意理论分的，它是在生意理论面前分的。所以如果是在生意理论面前分的话，那么你的这样一种世俗谛应该在生意理论被观察分的，就通过生意谛观察诸法的时候得到了一种，就是说是通过生意理论观察柱子的时候得到了这个柱子的这个柱子的这个显现的那个得到生意理论观察的时候还能得到名言谛。所以说这种名言谛应该成了一种实相，应该是生意理论面前得到的一种观点，所以说就变成实有了，应该变成在生意当中也有了，应该变成在圣者入根本会定的时候见得到了，或者就是说你的这个名言谛应该堪忍这个就是说是这个生意理论观察，或就是说生意理论根本无法破生的这种种过失，就在这个前提之下得到的，完全是在这个前提下面得到的。而就是说是应成派他的二谛呢，它是这个假立的二谛，就像平时我们讲的这个假立的因果一样。所以说对于假立的因果的话，就是说是没有这些这个详尽的观察，只是我们做最详尽观察的时候，都是在你的究竟当中到底有没有承认，如果有承认的话，有什么过失，或你的生意当中有承认什么过失。那么如果是名言谛当中有假立的这些因缘法，我们一般都是不破的，既然是假立的根本不破。所以说应成派的二谛它是这个假立的二谛，没有这些过失。那么就是说是秩序派的二谛是真实义当中观察得到的二谛，有过失这个方面就是二谛就是说二派最大的这样一种这个差别就在这个地方。最大的差别就是为什么应成派他把分二谛作为不共所破的原因，也就是这样的，他的执着应该是非常微细了，很微细了。所以说在这个很微细的执着当中，如果再把这个分二谛的观点打破之后呢，就能够程序二谛当中无生，二谛当中就不分二谛程序就办法控制，这个就和应成派一样的这个就和应成派一模一样。所以说我们在这个观察的时候呢把这几个要素掌握了，反复看这个宋史，反复看这些很多注释比较容易理解否则的话这个地方还是不是特别好理解，因为它很比较就是牵扯到比较微细的一个问题了比较深的一种把二谛作为所破了此处已经把二谛作为所破了，所以说它的这样一种程序应该是比较微细的。然后我们在这个观察完之后呢，我们再把三个宋词次第性的连接起来看一下，因为就是说这个三大太过到底有没有差别呢？如果有差别的话，差别在哪里我们可以观察它的差别。第一个太过它所就是发的太过的这个主要的侧面在哪里呢？
就是前面讲的空性意识坏法因，主要就是从这个见空性的智慧应该变成毁坏诸法的因的这个侧面讲的。从其他方方面面的这样一种程序的都差不多，但是我们在破的时候呢，它的这个破的重点主要是放在，如果你这样承认的话，菩萨入根本慧定的智慧应该变成毁坏诸法的因，应该变成毁坏诸法的因，从这个角度来进行破斥的。那么第二个方面呢，没有从这个空性因成坏法因的这个层面去破，它就是从明念地。他就是说是四故不应万观察，世间所有明念力嘛，所以他所放到的这个侧面是第二个是第二个方面了。前面是从这个菩萨他的境界不见诸法而见空性，所以说见空性呢，你在这个圣义理论观察分下来的这样一种这个这样所谓的这个明念力的，应该被圣者根本会定摧毁，他是从这个角度讲的。也就是说落在这个圣者入定的所见，他没有所见的这个，他是所见是空性这个角度发的太过。那么第二个呢，是没有从他的这个圣者他的所见是空性这个角度讲，直接就是从你的这样一种这个明念地的安立你的世间所有明念地的安立呢应该成了一种实相当中的法应该变成这个真实存在，从这个角度来讲的。然后第三个方面呢，是在明念地当中第二个宋词第二个太过主要是从就是说总的明念地讲。第三个呢，是从分别的身从分别的他身角度讲的。所以说我们看宋词的时候呢，与真性是以合理，观自他身皆非理，彼观明念皆非理，如所寄身有何成？它的这个重点是放在如所寄身，发太过的这个重点是如所寄身的。就是说第二个是世间四故不应万观察，世间所有明念地它是把这个重点放在整个明念地方面观察的。第三个方面呢，就是讲的第三个宋词就是讲如所寄身有何成，所以说就是从你的这个他身明念地当中你这个他身到底什么而成的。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就是说是圣义理论无法破身。你看这地方科判上把这个讲得很清楚的。第一个是圣者根本慧定应该成摧毁诸法的因，我们从这个科判的理解的宋词三个太过的这个差别容易理解的。第二个呢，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说是圣义理论观察明念地因成堪忍，它的这个观察是明念地整个明念地讲的。第三个呢，就是说圣义理论因成无法破身，它是主要是就是说从他身的角度讲的。这三大太过呢，实际意义上真正观察的时候呢就是说是内部来讲的话差别不大，但是呢从它的这个侧面来讲的话，一个是从圣者入定的角度，它的这个智慧所见这个方面观察的；第二个是从明念地看人；第三个呢是这个圣义地无法就是圣义无法破解的他身角度讲的。从这个三个方面呢，就是说都有这个不同的这个侧面宣讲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我们再一步的这个进一步的这个观察一下的话，我们就知道了这样一种秩序派这个秩序派之所以有这样一种我们认为很大的过失这完全是这个圣者他在见到了万法的实相之后，在初定位的时候呢他就见到了我们实际上见万法的实相是全部都是空性的。如果你在这个程序圣义地的时候，你认为分二谛，这个根本不符合于实相，不符合于根本慧定的境界。所以说菩萨他从他的这个境界当中来观察你的理论的时候，就会发现这些很粗大的，就会发现这些很微细的这些所谓的矛盾这些矛盾都会出现。我们前面再讲过了，就是因为你所程序的观点并不是真正的实相，所以说你要把这个安立成实相就会有问题你要把这个安立成实相就会有过失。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秩序派它的这个主要的这个发太过一会儿看不在这个主持当中也是讲过，主要的发太过就是从他这个圣义理论分二谛这个角度讲的。实际上前面我分析的是从他自己的中义来讲，他并不承认这些的就是说世俗谛当中的这个志向，这个实有是堪忍的是真的不变化的，没有这样承认。他认为这些是全部都是幻化一样的事情，都是如梦如幻的事情，世俗法全是如梦如幻的。所以为什么会有这些过失的原因，就是说站在实相的高度来看你的这个承认的时候在观察你的观点的时候，你在圣义理论面前分二谛就会有这些过失。你认为的是圣义理论面前分开的二谛，所以说它就会有很多过失，一个比较微细的过失还是在这个菩萨的这个所见当中根本见不到。所以说通过很多这个理证呢来观察，让我们知道你分二谛。我们现在把二谛作为它的一种这个，我们在这个观察一切万法的时候，我们在通过中观的观察万法的时候，我们觉得有二谛，世俗谛当中怎么样，圣义当中怎么样。分开二谛这个本来不是圣义谛的，所以如果你分开之后呢，你如果把这个二谛分开之后呢，实际上还是说明我们对二谛有一个别的执着。对圣世俗谛有一个执着对圣义谛的空性有一个执着，还没有达到二者无二。
就是把二谛的观念都泯灭了这样一种状况呢，你通过这样一种思路觉得下去那是得不到的，这种结果是得不到的。所以说这个是我们要借用应成派的3大理论来把这个别别分二谛的观点破掉。破掉之后呢，我们就知道了，实际上二谛它只能够在绵农安立，没有办法胜一点的安立。如果你要觉得胜一谛，那绝对是二谛绝对是这个都是平等无生的，没有二谛的观念，这个才是真正的一个实相。我们要修这个正行的时候，修中观也好，或者在这个基础上要修这些大圆满大受因都是在这个见解上面二谛完全无生的角度去修行的。任何分别念都不切合于这样一种思想。不管你分二谛的分别念也好，你还是什么样的分别念也好，实际上这些分别念都不切合于，全部要破掉。你把这样一种破掉之后呢，你再去修一个直断的话，那就比较容易理解了。所以说呢，就是说以生意理论发3大太过来破这个秩序派程序二谛的观点。如果你一旦掌握了它的精要之后呢，就会领悟到二谛当中就是说在这个所谓的二谛呢，绝对是假列的。如果要觉得空性，不存在二谛的观点，菩萨住根本会对你见不到，实相当中你根本没有二谛。所以说我们首先要借用二谛，后面要把二谛的执着通过这个方式来打破，驱入于无生大空性当中。今天讲到这里。